一到冬天啊，这个汽车底盘就会出现各种异响。你说是因为天冷底盘胶套老化导致的吗？那么今天咱们就来聊一聊常见的底盘异响。如果说你的车也存在这种问题，那么今天你算是来着了。打方向盘的时候有咯吱咯吱的异响，有可能是转向助力泵和前减震器的压力轴承异响。二，方向盘打死有嘎嘣嘎嘣的异响，你就检查这个半轴的球笼。三，在过减速带的时候，底盘有那种吱嘎吱嘎的异响，那就是平衡杆胶套的问题。如果说你的车也存在上述的异响，你就按照我刚才说的方法去检查，保准没问题啊！关注我，学点有用的汽车知识。